欢迎收看《酷酷兄弟特别企划》。在特别企划呢，因为我们想不出其他的 idea， 所以我们打算烤布雷给你们看。没有，我觉得今天真的是制作单位佛心来着的，他让我们可以2个都已经吃到好东西了。哎，我发现我们比了3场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你吃了第1个，我吃了第2个，还有第3个。对，我觉得第2个跟第3个都很好吃。可是第3个呢，阿健刚刚没有尝到。可是我们刚刚临时想说，那不如这样子，我们都来烤布雷。因为我刚刚看那个我们的特派员啊，烤布雷的姿势非常的帅，我想学学看他。哦，烤布雷其实大家在家里拿这个要小心。有啦，烤肉会用啊，喷枪是吗？会啊，会用。而且跟一些可能不知道的 Bob 们讲一下，上面那些焦糖啊是怎么来的？就是从糖来的，你只要把糖从糖来，你继续。我怎么知道？丰富一下内容嘛，它是从糖来的，你只要把糖过度加热的话，就变焦糖。好险不是从盐巴来的，太好了，我们可以开始啦，没有问题。我们先把我们的布雷，这是从巷弄脚踏车店买来的布雷，撒上一点糖。好哦，有没有帮我们看到上面的黑黑点点啊？那不是蚂蚁哦，这个是香草蟑螂卵哦，太恶心了吧？是香草籽，就是吃起来的时候还会有那种淡淡的香草味。虽然我不知道籽会不会有味道，哎，绿豆籽会有绿豆味吗？绿豆籽，对，绿豆籽会有绿豆味吗？废话，当然会有绿豆味啊。有吗？当然会有啊。可是，哎，对哦，哎，这样讲不对，这样讲不对啊。所以红豆会有红豆的味道。所以绿豆长大之后，绿豆的叶子会有绿豆味吗？会啊。会吗？应该就是会有绿豆的味道。你小时候有种过绿豆吗？我发现我们的主题完全偏雷了。你知道绿豆种起来是什么吗？叶子吧。豆芽菜。真的假的啊？豆芽菜是绿豆来的？哦，真的吗？哎，这谁请来的？你小学，哎，你以前没有用保特瓶种过绿豆吗？然后放海绵啊，然后发芽之后就挂了。你的都是，哎，你铺太多糖了啦！我想要刚刚好就好，不然整头倒上去好。太多，这铺那么多糖，你用那个火好不好？我用那个火啊？对啊。为什么？哎，这个东西怎么用啊？这应该有点危险，对不对？好像先要把瓦斯转开一点点。我听到瓦斯的声音，然后点火。他很怕，有没有？有了。你先还我先？我先好了。你烤你的。就是注意不要烤到铝箔纸就可以了，然后就是慢慢靠近。你好像在烤铝箔纸啊？没有吧？哎，开始变了。还好吧？好香啊！闻到是瓦斯味吗？对，一开始应该是。哎，没有焦糖的味道了。我刚刚没有看到焦糖转变那个瞬间，我看到上面起了那种小小的泡泡。哎呦。对啊，哦，我们用的是只能用白糖吗？还是我们可以用红糖啊或黑糖那一些？应该会有不同味道，对不对？我想烤焦一点点，焦一点吗？可是焦一点对身体不好吧？刚刚好的那种焦。你知道有些人就喜欢吃锅巴料理啊，那种明明就知道对身体不太好的东西，可是就是好吃。不要常吃就还好啊。可是韩国人应该常吃哈，对不对？好，看我了。对，好，我要集中火焰。好，烤焦了，你会烤焦？喷射火焰。刚刚谁跟我说吃那个不好？哎，我觉得焦一点比较好。好了，我们把它关起来。对，用力。哎，用力，收下来了。好。哎呦，还好，有点烫。哎，汤匙。你还要再一点糖吗？不要了，太多了。这特别计划到底是搞什么？哎，会不会烫？不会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的上面就是很像是。你是满满的这个黑黑的感觉就超好吃，而且你知道刚烤完吗？拿起来的时候上面会是热的，然后下面它其实还是冰的，下面会是，所以你等下吃下去的时候会有一种就是有火，然后进到那种冰冰凉凉的感觉，有种喜山温暖的感觉啦。喜山温暖，其实我觉得我们还烤得不够焦，不过没关系，我要吃我第2个烤布雷了，不够焦，好想再烤哦，可以再烤啊。好了，不过我觉得中间有烤焦了，但是边，我觉得主要是边。至少我们在这一集特别计划啊，看到我们2个幸福的样子之外，我们还学到豆芽菜的前身是绿豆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知识。你要不要看一下我的脸？全世界都知道吗？只有我不知道而已吗？最好是有没有爸不知道留在下面，跟我站在同一阵线好不好？没有，我去看的时候上面根本就没有人。你白痴啊！谁不知道豆芽菜？真的还假的啊？那你有看过豆芽菜结出绿豆吗？什么豆芽菜结出绿豆？没有啊。你有把豆芽菜长出绿豆过吗？差不多可以 ending， 你不要再秀下限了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
好了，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了在左下角有个喜欢，在左上角有订阅，这真的很好吃，就现场老板会帮你烤，你不用自己烤。那我们下一集 episode 再见喽，See you guys，拜拜，拜拜。8点， 8点已经是。你要用这个梗就可以出去。我认真。因为他很喜欢就是8点、10点、差不多8点这个对不对？我告诉你哦，以